现在是什么情况？现在孩子还咳嗽吗？很少的，很久的，所以还可以一生，很久才咳一声。起码有1、2个小时吧，才会有一声。这个小朋友我没有任何的止咳药，因为他病位本来就不在肺上面，也不在支气管上面，所以中医看病要对症是抓住小孩子的根本病机，表阳不足，从根本开始入手，把表阳固护住，小孩子基本上就不会怎么咳了，比之前好多了嘞，比之前。就是那个咳嗽的声音跟之前是一样的，但是我隔久才发现他有可能就有一声，而且声音也很浅，跟以前那样好像是以前稍微重一点，现在咳的声音也很短。好的。他出诊的时候反反复复咳嗽2个多月了，然后白天晚上都咳，风一吹就咳嗽，然后咳嗽有痰。像这样的天的话，活动一下汗肯定是会有的。好的，大便呢？但是也没有说那个睡觉前一头的汗。因为我们出汗的时候毛孔是张开的，风一吹邪气容易进来，引起肺湿宣降的咳嗽，所以这种咳嗽并未不在肺上面，也不在支气管上面，这种咳嗽必须把表阳给固住，把阳气收住，让它毛孔不那么容易出汗，不那么容易张开。这个小朋友邪气排完之后，把脾胃固好之后，这样子咳嗽才能断根。